大家好，晚安。有点搞不清楚，今天的舞台在这里。你们今天都好吗？好。OK， 我坐这个位置，你看像不像？其实我不是表演者，我是村长。我是村长。啊！你看，反应都太慢了。我们练习十次好了。这边不行，发型会乱。这风扇吗？好，那今天呢？天气很热哦，很热，还是很热。OK， 很热。OK， 第一次来台东的吗？有没有人第一次来台东的？没有。哎呦，那么好。OK， 大家都对铁，哎，这两位小姐，你们笑的啊，在地人，你的朋友也是吗？OK， 第一次看到你们呢。OK， 没关系，第一次来哦，也不是哦。好了，那我们就开始聊好了。聊我们啊，弟。OK， 那好，今天是礼拜六哦，这个天气也非常一样的闷热。不过铁花村今天也安排了非常好的乐团，不是歌手啊，是歌手。那上半场的第一位来到表演的呢是他叫 Adam， 他是个美国人。生于芝加哥，芝加哥是哪个州知道吗？耶嘞 ，OK， 让我告诉你们好了，他叫威斯康辛的，那个就在加拿大的边界啊、哦，知道吗？哈、哦，他那个这个很大的湖，就他应该就在芝加哥，芝加哥是个美国也是一个好像爵士啊、还有蓝调的一个圣地吧。不管怎么样了，他今天也是来到第一次来到铁花村，那也高兴他能够，他也是主动跟我们联系的。或许是台东的这个环境，或者是铁花村的这个舞台，他也让他太着迷了。我待会呢，不管是怎么样哈，反正你们来，我看你们也都很迷人的，耶嘞 ，OK， 好。那下半场呢是阿飞，有没有听过阿飞？有。OK， 他曾经演过什么片？啊，然后呢？好厉害的！我还以为说塞德克来吧，你比我还厉害，塞德克乌来。阿飞也演过那个后塞德克巴莱，他也是演一个什么和歌手的一个头目。非常一个什么有型的男人，所谓有型呢，就是不行的男人啊。OK， 那个都没有。其实阿飞是很有才华的人哈、哦，他也曾经进去抢第七届，他是个盟主哈、啊，好像第一届是第二届的盟主。那今天呢？他带了他自己的那个创作，还有他也带了他自己的武器过来，可能大家也没有看过他这个随身的武器，待会听到呢，一定会让你们怦然心跳啊，咚咚咚。OK， 好，那待会演出当中呢，你们可以拍照，但是不要用闪光灯哦。OK， 有没有听不懂闪光灯的朋友？啊 ，OK， 闪光灯。不要用闪光灯。那抽烟的朋友呢？还是在位置上演出的时候，位置上都不要抽烟哈，抽烟就在这个地方啊，厕所就旁边这边，发型又被吹了，就这个地方哈，你在那边抽没关系啊，一次抽五根十根都可以。那厕所，女生厕所，男生厕所哦，不要走错了。OK， 那今天有曼斯吉手上有盖个章，那你们随时都可以进出这个票口，到外面照相哈，自己找属于自己的光明灯哦。那好，那最后呢，我仅代表台湾好基金会及铁花村所有工作人员，祝大家周末愉快。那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。Yeah， 等一下，小姐在咳嗽，我们等个五分钟。好了没？好，可以了哈，先吞一下口水。I love you。Yeah， no 哈哈。好。现在我们掌声欢迎 Adam Sorensen， Adam James Sorensen， 还有跟他的朋友两个人。